大家好，2天前呢发生了郑州的这次大水啊，就是然后这件事情到现在呢还没有完全的结束，更多的信息正在出来，所以我也觉得有必要做一个视频啊。这个视频呢，我主要想讲两点啊。第一点主要想讲一下，就是我们所看到的这些信息并不一定是真正发生的信息，就是而且呢，也非常的诡异这件事情，所以我认为还有很多的真相没有真正的暴露出来。这是我想讲的第一点。第二点呢，我想讲的是这个中共的这个基建啊，就是虽然花了很多的钱，这个城市建设的特别漂亮啊，但实际上呢，很多是挖了陷阱。他这个不光是说浪费钱了哈，那浪费钱是一方面，另外呢，就是他做的这些大基建，包括地铁啊，包括那些高速路啊，地下通道啊、隧道啊这些，其实都已经在城市里面，在特大城市里面已经形成了很多的死亡陷阱。这种死亡陷阱在这个灾难发生的时候就会加重放大灾难啊，把一个也许大家还可以承受处理的灾难给它放大了。第一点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信息实际上是不可信的很多，比如说刚开始的时候，20号晚上的时候，我们这边就突然就看到了那个微信群里面在传的这种视频，就是大家坐在地铁里边，你看到外面那个水流的就跟河水似的，就感觉这个地铁是在河里边开始的，这个是非常诡异的一种现象。因为其实到目前为止，全球各地很多大的城市都有地铁了，但是你很少看到有这种在地铁里淹水的视频，因为地铁顾名思义，它在地下，它本身地相对别的位置呢，它是比较低的，所以它的防水是特别特别重要的。你只要搞不好啊，它地铁就有可能淹没，这不光地铁，隧道也是这样。所以呢，我相信在一个地铁设计里面，最重要的就是防水。但是我们可以居然能够看到那个地，因为地铁只要一灌上水，里面的人是不太是非常难生还的。好，当时我们看到那个场景之后呢，那些乘客很多都站在那个椅子上啊，那个站在椅子上之后呢，他那个水已经到达肩膀，他们发出来最后的视频，这已经是非常危机了。但是很快呢，网上就有人说，哎，已经救出来了，5号线的人全救出来。我当时就说，你救出来了，还没有看到救出来的视频，所以不要早这么说话。后来也就没多久时间，1-2个小时之后就传出来信息，就是有人死了。然后我们看到那个视频在月台上啊，还有那些在水里面刚刚被就是那些从车厢里救出来的，已经没有生命迹象的那些瘫软的在水里瘫软的那些人，这些照片视频都有了，但很快这些视频就被消灭啊，就被消灭了。也就是说，在这件事情发生的第一时间呢，中共的宣传系统就调动起来了，他没有给出任何的真相，但是呢，他给出了很多误导，包括他说这些人得救了。因为在微信群里边，很多那些小粉红那些人，在这件事情刚刚发生，在这个灾难视频传出来之后，那第一时间就说这些人得救了，放心啊。但很快当然传出来了很多视频，就打了他们脸，实际上他没有，很多人死了。你看新华社当时的报道，即使这些视频已经出来了啊，已经看到死在躺在地上的脸上盖着布的那些人，新华社的报道还说有没有伤亡咱不清楚啊，这些视频我们一般的人都已经看到了，新华社他难道眼睛瞎了他看不到吗？就说明当局在这件事情上，他首先想到的是掩盖。那我们在这个在中共在一个灾难发生之后，他如果首先想到是掩盖的时候，那我们应该感到的是什么？就是说这个事情比我们看到的还更为严重。而且这个是还有一个很诡异的事情，就是啊，这个他发出来的信息啊，他发布的水文信息，我现在不能够说他发布的水文信息就一定是准确的，咱们就假设他是准确的。然后他以那个水文信息在说，郑州的这次水灾是千年不遇，当然甚至夸张到5000年不遇，当然那个后来他就没有继续往那个方向做，他就维持到了千年不遇这个水平。那如果我们要说郑州的这次水灾是千年不遇的话，那他比较一下啊，它属于什么样的级别的灾难？那它肯定就和什么汶川地震呢，和那个福岛日本的福岛海啸啊，还印尼大海啸应该一样了吧？汶川地震死了将近9万人，福岛海啸也死了将近2万人，那个印尼大海啸就更多了啊，印尼大海啸可能已经死了上10万。
还不中国的啊，中国的那个，中国的那个呢？中国的那个板桥大水灾，就是他没有公布的七六年发生的那次板桥大水灾，海外是说死了24万人，26还是24万，20多万人，中国，但那个水灾也没有说是千年不遇啊。好，现在这个是千年不遇了，那应该和这些灾难相比比拟吧。然后呢，媒体中共的官媒发布的新闻是死亡了，地铁里面说死亡了12个，然后他总数死亡了25个。他也不知道怎么统计的，因为这个视频，大家传出来视频就能数出，可能比这个还多的。而他怎么能够就一下子统计？这还没有结束呢，这到底街上死了多少人不知道。所以呢，他急于在知道真相之前，他就急于在两个方面，他的宣传就在两个方面在走。一个方面就是说，没什么死人，这些人都救了，就是不发布准确的信息。第二方面就是说，这次灾难是超级的啊，我们有一次。超级的，水灾，有时主要是下雨啊，它主要是说下雨，然后因为是千年不遇了嘛，所以造成这种什么地铁被淹啊，这些是正常的，这是它的逻辑。那我们看到这点，我们就要特别小心，它实际上是在掩盖一些事情。那它到底在掩盖什么呢？我们昨天才发出来的另外一个信息，就是郑州的那个叫京广路隧道啊。京广路隧道，有的说法是说，总共隧道大概是有5公里长左右啊。这从各个不同的好几个不同的渠道都说，它才4点几公里，5公里左右。但是呢，后来青年报又说啊，它是1.8公里啊。咱真的不知道它到底有多长，我们不是郑州人，我们也没去过那个地方。首先它的长度是多少，暂时不知道。第二呢，那个澎湃新闻刚开始说有上千辆车堵在里面，但后来呢，多少辆车堵在里面没有说，现在没有具体的信息。现在已经2天多过去了，那个我们看到的2天前的情况，昨天才暴露出来这个信息是整个这个隧道被水淹满了，淹满了之后呢，两边它的进出口都被堵满了，全是水，里面据说最深的时候13米，然后呢。隧道应该是进出口是比较高的，然后往里面是低的这个是自然的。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出口的地方呢，这些车就跟被洪流吹过来一样，被冲过来一样的状况，有好几辆车落着，一辆车落在别的车上，这也就是说它有个水的力量把它推过来，它即使是漂浮在那儿的，它也不可能出现好几辆车堆在一起，它是有个水力把它推过去的。这个说明什么呢？这说明他们受到一个比较大的，就像一个巨大的水流一样把他们推过来。那这个显然不是一个很正常的下雨能够造成的状况。另外，我们今天看到的另外一个视频就是，在隧道里边的视频非常少，因为按照这个说法，隧道里面如果5公里长，那就不知道堵了几千辆车在里面了。如果是1.8公里，按照澎湃新闻的说法，堵了上千辆车在里面，上千辆车里面肯定都坐着人呢。而这些人。我们目前能够看到的，我现在看到的也就只有一个视频是在里边隧道里边，当时那个水还比较慢那前面的车开不动了，所以呢，这些车就在里面，大家也不着急，大家也就停在这堵着了嘛，走不动嘛，大家就停在那等待，而这些人不着急，就这么一个状态。这个视频很短，但是没有视频看到他们出来，就是他们逃出来，也没有视频看到大水进去的这种状况。就非常奇怪，这个因为没有这方面信息，你没有办法判断是不是这些人跑出来了。即使我要说的是，即使他们自己跑出来的这些人没有办法拍信息，那周围的人呢？这个过程营救他们的人呢？也就是说，这件事情是另外一个甚至比地铁被淹的事情更大的一个灾难。如果里面是封了如果里面有1000、2000、几千辆车在里边，电源已断开。如果里边的车。里面的人没有完全跑出来的话，因为如果里面很长，里面跑出来是非常困难，就全是堵着的那个车，而且有非常多的有洪水的情况下，就这样的话，他死伤现在无法预料的。但同时这件事又昭示着另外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是来得特别快，因为刚开始的时候，这个水是慢慢往上升的。如果是下大雨，大家这个水是从各个入口慢慢灌进来的话，这个水位是这样平稳往上升的。那不会那么快，但是大家呢，大家看了他刚开始不快，但为什么没有视频说他们往外跑？因为比如说这个水已经达到了你的脚脖子或者你到小腿大腿的时候，你就肯定得跑了，这个时候你不可能把车开出去了。那这个跑的时候为什么没有视频传出来？也就是说这个过程是非常快的，也就是说当时大家没有意识到。
综合这个地道隧道发生的事儿和地铁发生的事儿，我们可以看到地铁当时没有停运啊，隧道也没有停运。如果发生了上千年千年一遇的大雨，这个时候你就应该停运，应该警示了，你们抽水机抽不了了，不但因为下雨的积水过程是有一个过程的，它不可能就是迎头一个巨浪打来就把你打下去了，不可能是这样，它慢慢的水位是慢慢上涨的，只要这个水位涨到一定程度，它的隧道就可应该封闭，它的地铁就应该封闭，也就是说它地铁还没有感觉到这一点，它甚至地铁可能还没有感觉到大水积荒来了，甚至我们看到有视频传出来，他们这个在隧道口的时候拉着人往外跑的时候，他那个时候雨并不大，我们甚至看到那个时候的雨并不大，那这个水从哪里来？所以这个就是最关键的问题，这一次郑州大水灾造成灾难的水从哪里来的？当然有一种说法是他旁边的一个水库放水了，但中共的辟谣了，如果是这个水库泄洪放水了，故意的泄洪，他为了防止溃坝他放水了，那是会形成一个浪头的，这个浪头会在，如果他有没有通知啊？如果通知的话呢，大家都知道，这不说肯定是没有通知了。在没有通知的情况下，如果这个就会形成一个风啊，这个浪风，这个浪风如果一下子漫过来的情况下，这个真的是出乎所有人预料。也就是说，在这之前，大雨已经下了两三天了啊，这个积水的这个隧道并没有关闭啊，还在运行，就说明它还能够承受这个积水。地铁还在能够运行，也就是地铁并没有进水。在这种情况下，大家不会想到突然间会来一个洪峰，如果这个时候洪峰来了，就可能一下子把这两个地方淹掉，所以非常有可能是在没有通知的情况下，某个水库放了水，就是边上的水库放了水。好，这个点说完了，我们当然这个真相会不会出来，郑州到底死多少人，如果这个官媒不报道啊，如果官媒就是对这件事情上因为非常奇怪啊，这件事情既然是千年一遇的大灾难，你官媒为什么不报道？为什么不大书特书啊？啊，现在官媒非常低调。为什么不大书特书？为什么不把这件事派很多记者去看？千年一遇啊！你说千年一遇谁也挡不住嘛？按照你的水文指标，这个任何城市都挡不住的。在这种情况下，你为什么不大书特书？为什么不报道这个灾难？现在反而中共的媒体就非常低调这件事情。那这从侧面证实了他们不想把这件事炒得太厉害，他们想把这件事情的讨论压下去。原因是，这件事情讨论的越厉害，他们就越容易露馅啊！他们后面站在后面做了些什么事情，就捂不住，所以他不想这件事情讨论厉害。所以他的官媒的反应，也间接的证明了这后面有猫腻。啊，我们第二个话题，就是说，中共很多大城市都特别地铁都特别多啊，修了很多地铁，然后呢，也修了很多高架路，然后底下的隧道非常长的隧道的道路。那在郑州的这次灾难当中，我们马上看到了这两种情况啊，这两种大基建非常很漂亮，你跑到那个隧道里面可能漂亮，你在地铁里面看了也很漂亮，做得很好，感觉是啊，但是在这种灾难下，你会发现这就是一个死亡陷阱，因为他在做这种工程的时候，他根本就没有，第一，他的设计没有说能保证这个如果出现洪灾的时候，他能不能安全。地铁的这种东西，只要你周围有水啊，只要你不做，你防水做得不够好啊，你没有一个很好的排水，甚至没有很好的一个救生系统，那它就是一个死亡陷阱。这个仅仅是水灾，今天我们看到的仅仅是水灾，它爆出来，火灾呢？如果或者发生地震呢？或者发生其他的什么坍塌啊这种，或者它的工程质量不好呢？因为地铁里面完全有可能那个坍塌隧道有可能坍塌的，所以那个。从这一次看到的这个，我们看到如果这个是死亡陷阱的话，那以后这些地方他们就不是那个一个便利的一个大基建能让你给你提供便利的地方，而是一个死亡陷阱，而是一个坟墓。如果他做不到及时的排水或者及时的防灾，那他至少应该做到一点，就是管理，他至少应该及时的警示比如说在这个隧道里面，他就应该设置隧道比周围低，你又没有足够多的抽水的系统的话，那一定是一个有可能是被水击的，这仅仅是水灾。如果是发生火灾，如果里面有油罐车爆了，当然油罐车可能不让进去啊，或者里面有其他的东西爆炸发生火灾，或者是发生地震或者发生垮塌的时候，你有没有第二条路能够出来？从这件事情看，我认为他们没有任何这方面的管理。按道理来说，在那么大的雨情况下，那它又是一个非常易于积非常容易积水的地方，
它应该有一个洪水警示标志，只要一超过一定的界限，这个就不能往前开了，就马上就得关闭这个地方。它如果提前关闭的话，这些人就不会在里头，他就不会死。那和地铁也是一样的，地铁只要周围下大雨了，你能够保证这个雨不进去吗？如果你不能保证的话，你就要停止了。除开这些不谈，中共在搞这个城市建设的时候呢，他一个是城市，他为了寸土寸金啊，为了最大程度发挥这个土地的价值，把这些钱收刮到自己手里边，他基本上这个城市的密度是非常高的，这非常高的就要配套地铁啊，而且周围呢你也不可能有这么多公园，你公园就是成本嘛，你公园可能放在比较远的地方，或者是，因此这个大家都说了，就是城市的硬化地面太多了啊，就是让这些地面一硬化之后呢，你就是。你又不可能为了他为了面子，很多是面子工程，那路修的宽，但是底下的排水道谁也看不见啊，他就没有能够实实在在去投资那个下水道。那既然因为这种下水道堵的情况太常见了，你每年每隔几天都会看到某一个城市出现这个积水的状况啊，就看海的这种状况，然后排水既然不行，就会造成大量的排水不行，因为没有地面渗入啊，你所以这种所谓的中国的看上去像个现代化的城市，实际上是危机重重的。你不要看它表面上看得漂亮，还有很多甚至很多的过街天桥啊什么的，你怎么能保证里面不积水呢？如果水再大一点，在里面淹死人也是完全有可能的啊，地下商场啊。所以呢，人和自然变得非常的远。他们生活在一个非常人为的钢筋水泥的这个世界里面，钢筋水泥的世界就很安全吗？今天是水灾，明天有可能是火灾或者是地震，那里面都是几十万上百万的人，也就是住在那里面你是随时都有危险的。你现在这次水只是水灾体现出来，那高层楼如果一旦地震它能跑得出来吗？那又是另外一种灾害。所以呢，这种城市发展模式是不行的啊，你为什么要搞这种把大城市聚集这么多人，你为什么不把它分散到中小城市里面？这是它的发展的当然了，它的这种投资是不是考虑了几十年上百年之后的，是不是考虑这些，那现在这个我们都不用问了，我们答案已经出来了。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中共的这个对水库的这种迷信啊，咱们就说水灾吧，到处都是水库，这河南就是因为水库不知道死了多少人啊！你看板桥溃坝事件，死了20多万的那个事件，就是它有几十座这个大跃进时期修的水库崩塌了。因为从老毛时代他们就特别崇拜水库啊，把一个河水拦起来之后，意味着就是人改变自然啊，人定胜天。那一大瓮水你拦起来之后，那个水可以发电啊，就可以产生效益，而且现在这个是发电呢，中国的小水电已经私有化了。我都有一些远房亲戚，中国你要挣钱，在农村去啊，你要挣钱，你能承包个小水电是非常厉害的。当然，这些都是有关系了。当然了，这种机会呢，都是被那些皇亲国戚或者是权贵家族都已经包了啊。所以呢，小水电是在这些实际上是在私人手里边的。你别说是公家的这种啊，在私人这些小集团手里边的，他们挣着钱呢，所以他们愿意去修水库。因为这个水实际上是天上来的，是全民所有的，但你把它拦下来之后呢，就归你了，你就可以从中获利了。这么多水库，特别是在那个城市边上的这么多水库，你的建筑质量呢，基本上你能够抗击得了吗？我住在悉尼，就是纽沙索尔斯这个澳洲这个，我到纽沙索尔斯这个乡下去看，正好看到过一个水库，那个水库是在山边建立，它的确也聚集了很多的水。然后这个水呢是用来发电的，然后呢它的水库的那个坝的设计是，如果到了一定重量之后，这个坝会自动的倾斜，它是个重力的坝啊，就是它重力蹲在那里，如果这水位涨到一定程度之后，这个坝就会倾斜呢，就会这个水就让这个水漫出去，然后呢它有一个专门开出来的那一个山谷下去，那地方就是它泄洪的地方，那地方没有任何人的，那地方就是原始森林，是低谷，它能够保证如果真的洪水来的时候，这洪水不跑别的地方去，而从这个地方下到它应该设计好的那个泄洪区。那如果中国的那些城市边上全部都是水库的话，它连泄洪的地方都没有，所以它只好偷偷的这种放水但因为它怕溃坝嘛，溃坝可能更危险。那实际上这也是一种人祸啊，我们不得不说它为什么不去改造一下，修那么多水库干什么？你每一个水库就是顶在大家脑袋上一盆水，
好，有的人说是要喝水，哎，的的确确这个城市需要供水。那你像悉尼500万大的城市，它有好几个供水源，其中最最主要的供水的那一个很大的水库，连绵可能有10公里以上的一个水库，那个水库是在，因为澳洲本身很干旱的一个地方，它必须得用水库接水，它才能够保证大城市的供水。我原来有个朋友在悉尼水务工作，他说悉尼的水库设计连续7年不下水都没有任何问题，就是说他说他们有悉尼这个地方有非常好的水源供应，它的水源供应呢离它有上100公里远，那个水库设置在特别远的地方，那个水库周围都是农村小地方，而且呢，即使它要泄洪，它有非常多的地方可以泄洪，它绝对不会影响到，它绝对不会说到一个是不得已的时候把这个坝这放开闸放水把这个城市给淹了，这个也都是。虽然我们说哈，有人说中共的这种体制是一种稳定的体制，一党可以站在上面，西方要竞选，西方几年就换一次政府，所以你不可能看很远，很多人是这样想的。啊，中国嘛，一党专政，一个领导可以当一辈子领导啊，他可以看得远一点。他虽然是这么说，但事实上他们确实非常短视。事实上他们也都从来不会长远考虑，因为为长远考虑，你必须投很多钱进去，这些钱是没有收益的。但是他们很多时候当官的，他看重的是自己在官位上这段时间内怎么样把这个官位换成钱，或者把它换成政绩，这种时候就不可能为长远着想。如果为长远着想，你是亏本的，暂时时间是亏本的。他很多时候就是非常短视的，或者是说他解决不了的问题，他也不会去解决，留给下任。他只看重政绩，政绩就是我投了钱之后马上给我带来光荣的，名声的光辉的事情。这次大雨灾就是把中共不是基建狂魔嘛？这个基建狂魔搞的这些东西，我看都是非常有问题，很多都是一些死亡陷阱。好，我们看这件事情最后会发展什么样？会不会有真相出来？看到底是什么事情导致了这次灾难？这次灾难是不是千年一遇？是人祸还是天灾？好，下回再聊，拜拜。